是不是都别来送南我？那咱得收拾给你去接啊。走，这边都收拾好了。走。皮皮，你听着我这正要单开了，起来。金鱼池也专门打扫了一下。月，你看咱把脸也给这金鱼池清清。真干净呀！咱把咱妈一会儿也清到半夜。嗯。啊，到了。快了，而且得慢点弄。行。鸡蛋最高礼仪哈。都是的，咱就在现在那，咱娘家一来都得弄鸡蛋。不管是鸡蛋茶、煮鸡蛋、荷包蛋都得有哈。大锅。是。慢点儿。我什么睡不着？一会儿才洗洗澡。我这看着狗胖的得我去，看这个老抓着行。哎，吃吧，小子吃饭。好看，我也来啊。吃着糖。哇，糖糖的糖，好吃。软糖。你开不了，我说走吧，咱东西也不实现，啥都不得。这个月你推啥时候咱们压回去？那有在这头小小块的。走吧，咱去吃饭吧。时间多了。红包嘞，红包嘞，这是叶苗写的什么？哇哇！吃这，看看人说，我说你一个人，通常一个人干那个一天。想上高的时候上高的瞅瞅。走坡对着的走。行，能看看。高处跟底下风格不一样。你高度。那个设计了都老美，那个照啊，我那2天照3天，啥都没啥的，这也没啥球哈，反正照着贵。它也有球，只不过它球可能会稍微小一点。床头有点球，柜子里头多少有点球，其他基本上没有球。逛到简单的，简单大方，好简单都行。花，你得坐里头。坐里头。你坐里头嘛。坐到里头。哦，姐你也去那吗？大姐也去那。进你往里头坐坐。你往里头坐。你往里头坐坐。自己睡。终于吃了自己的庄哈。结婚那时候老妈没吃着，头一回吃了一顿。啊，恁不管了吗？不管了。上头了，你给俺写写。恁不管户再玩，哎，不管户了。俺走了。行，恁慢点。看见美人，你也不知道。我也不太懂呀，这东西。你看这是咋还垫红包了？咱妈光是红包，在亲戚们俩啥都光是红包。啊，都准备用。发财啊！花落过，花开，容我一人听释怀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一生情歌两难。为啥得念这个？月亮弯，
多掏点，是吧？都是呗。就不管我是额王两铁骑。